金瓶梅。第三回定哀光，王婆受贿设圈套，浪子私挑。幽兔笑谈制作。诗曰：乍对不相识，徐思似有情。杯前交一面，花底恋双睛。缩亚惊心态，含糊问旧名。应寒今夜烛，心意几交横。话说西门庆央王婆一心要会那子儿一面，便道：干娘，你端地与我说这件事成，我便送十两银子与你。王婆道：大官人，你听我说，但凡哀光的两个字最难。怎地是哀光？比如如今俗呼偷情就是了，要五件事俱全方才行的。第一要潘安的帽，第二要驴大行货，第三要邓通般有钱，第四要青春少小，就要绵里针一般软款忍耐，第五要闲功夫。此五件换作潘驴邓小闲，都全了，此事便获得早。西门庆道：实不瞒你说，这五件事我都有。第一件，我的帽虽比不得潘安，也冲得过。第二件，我小时在三街两巷游串，也曾养得好大龟。第三，我家里也有几贯钱财，虽不及邓通，也颇得过日子。第四，我最忍耐，他便打我400顿，休想我回他一拳。第五，我最有闲工夫，不然如何来的嫩琴。干娘，你自做成，完备了时，我自重重谢你。王婆道：大官人，你说五件事都全，我知道还有一件事打搅，也多事成不得。西门庆道：且说什么一件事打搅？王婆道：大官人休怪老身直言，但凡哀光最难。十分有使前到九分九离，也有难成处。我知你从来牵吝，不肯胡乱便使前，指这件打搅。西门庆道：这个容易，我只听你言语便了。王婆道：若大官人肯使钱时，老身有一条妙计，须叫大官人和这慈儿会一面。西门庆道：端地有甚妙计？王婆笑道：今日晚了，且回去，过半年三个月来商量。西门庆央急道：干娘，你休撒科，自做成我则个，恩有重报。王婆笑哈哈道：大官人却又慌了，老身这条计虽然入不得五城王庙，端地强四孙五子教女兵，十桌八九凿。今日实对你说了吧，这个词儿来历虽然微末出身，却到百灵百俐，会一首好弹唱，真指女工，百家歌曲，双鹿象棋，无所不知。小名叫做金莲，娘家姓潘，原是南门外潘才的女儿，卖在张大户家学弹唱，后因大户年老打发出来，不要五大一文钱，白白与了她为妻。这词儿等闲不出来，老身无事常过去与她闲坐，她有事一来请我理会，她也叫我做干娘。五大这两日出门早，大官人如干此事，便买一匹蓝绸，一匹白绸，一匹白绢，再用十两好棉都把来与老身。老身却走过去问他借历日，央及他捡个好日期，叫个裁缝来做。他若见我这般说，捡了日期不肯与我来做时，此事便休了。他若欢天喜地说，我替你做，不要我叫裁缝，这光便有一分了。我便请得他来做，就替我缝，这光便二分了。他若来做时，午间我却安排些酒食点心请他吃，他若说不便当，定要将去家中做，此事便休了。他不言语吃了时，这光便有三分了。这一日你也莫来，
直至第三日晌午前后，你整整齐齐打扮了来，以咳嗽为号，你在门前叫道：怎地连日不见王干娘？我买盏茶吃，我便出来请你入房里坐吃茶。他若见你便起身来走了归去，难道我扯住他不成？此事便休了。他若见你入来不动身时，这光便有四分了。坐下时，我便对此儿说道：这个便是与我依附施主的官人，亏杀他，我便夸大官人许多好处，你便卖弄他真旨。若是他不来兜揽答应时，此事便休了。他若口中答应与你说话时，这光便有五分了。我便道：却难为这位娘子与我做成出手作，亏杀你两施主，一个出钱，一个出力，不是老身露其香殃，难得这位娘子在这里，官人做个主人替娘子交交手，你便取银子出来让我买。若是他便走时，难道我扯住他？此事便休了。他若是不动身时，事务一成，这光便有六分了。我却拿银子临出门时对他说：有劳娘子相待官人坐一坐。他若起身走了家去，我终不成阻挡他，此事便休了。若是他不起身又好了，这光便有七分了。待我买的东西提在桌子上，便说：娘子且收拾过生活去，且吃一杯酒，难得这官人坏钱，他不肯和你同桌吃，去了此事便休了。若是他不起身，此事又好了，这光便有八分了。待他吃的酒浓时，正说的入港，我便推到没了酒，再叫你买，你便拿银子又央我买酒去，并果子来配酒。我把门拽上，关你两个在屋里。他若焦躁跑了归去时，此事便休了。他若由我拽上门不焦躁时，这光便有九分，只欠一分了。只是这一分倒难。大官人你在房里便着几句甜话而说入去，却不可造报，便去动手动脚打搅了事，那时我不管你。你先把袖子向桌子上拂落一双柱下去，只推时柱将手去他脚上捏一捏，他若闹僵起来，我自来搭救，此事便休了，再也难成。若是他不做声时，此事十分光了。这十分光做完备，你怎地谢我？西门庆听了大喜道：虽然上不得凌烟阁，干娘你这条计端地绝品，好妙计。王婆道：却不要忘了许我那十两银子。西门庆道：便得一片橘皮吃，切莫忘了洞庭湖。这条计干娘几时可行？婆道：只今晚来有回报。我如今趁武大未归，过去问他借历日，细细说与他。你快使人送将绸绢棉子来，休要迟了。西门庆道：干娘，这是我的事，如何敢失信？于是作别了王婆，离了茶肆，就去街上买了绸绢三匹，并十两清水好棉。家里叫了戴安儿用毡包包了，一直送入王婆家来。王婆欢喜收下，打发小厮回去。正是：巫山云雨几时旧，莫负襄王住楚台。当下王婆收了绸绢棉子，开了后门，走过武大家来。那妇人接着走去楼上坐的。王婆道：娘子怎地这两日不过贫家吃茶？那妇人道：便是我这几日身子不快，懒走动的。王婆道：娘子家里有历日，借与老身看一看，要个裁衣的日子。妇人道：干娘裁甚衣服？王婆道：便是因老身时病久痛，怕一时有些山高水低，我儿子又不在家。妇人道：大哥怎地一向不见？王婆道：那厮跟了个客人在外边，不见个音信回来，
老身日逐担心不下。妇人道：“大哥今年多少年纪？”王婆道：“那47岁了。”妇人道：“怎地不与他寻个亲事，与干娘也替得手？”王婆道：“因是这等说，家中没人，待老身东棱西补的来，早晚要替他寻下个，等那厮来却再理会。见如今老身白日黑夜只发喘咳嗽，身子打碎般睡不倒的，只害疼，一时先要预备下送终衣服。难得一个财主官人常在贫家吃茶，但凡他宅里看病买使女说亲，见老身这般本分，大小事儿无不管顾老身，又不失了老身一套送终衣料，绸绢表里俱全，又有若干好棉放在家里一年有余，不能够做得。今年觉得好生不济，不想又撞凿闰月，趁着两日到闲要做，又被那裁缝乐啃，只推生活忙不肯来做，老身说不得这苦也。那妇人听了笑道：“只怕奴家做得不重意，若是不闲时，奴这几日到闲出手与干娘做如何？”那婆子听了堆下笑来说道：“若得娘子贵手做时，老身便死也得好处去。久闻娘子好针指，只是不敢来相央。”那妇人道：“这个何妨，既是许了干娘，勿要与干娘做了，将历日去叫人捡了黄道好日，奴便动手。”王婆道：“娘子休推，老身不知你诗词百家缺内字样，你不知识了多少，如何叫人看历日？”妇人微笑道：“奴家自幼失学。”婆子道：“好说好说。”便取历日递与妇人，妇人接在手内看了一回，道：“明日是破日，后日也不好，直到外后日方是裁衣日期。”王婆一把手取过历头来挂在墙上，便道：“若得娘子肯与老身坐时，就是一点福星，何用选日？老身也曾央人看来说明日是个破日，老身只道才一日不用破日，我不记他。”那妇人道：“归受衣服，正用破日便好。”王婆道：“既是娘子肯做成，老身胆大，只是明日启动娘子到韩家则个。”妇人道：“何不将过来做？”王婆道：“便是老身也要看娘子做生活，又怕门首没人。”妇人道：“既是这等说，奴明日饭后过来。”那婆子千恩万谢下楼去了，当晚回复了西门庆话，约定后日准来，当夜无话。次日清晨，王婆收拾房内干净，预备下针线，安排了茶水，在家等候。且说武大吃了早饭，挑着单儿自出去了。那妇人把帘挂了，吩咐迎儿看家，从后门走过王婆家来。那婆子欢喜无限，接入房里坐下，便浓浓点一盏胡桃松子泡茶与妇人吃了，抹得桌子干净，便取出那绸绢三匹来，妇人量了长短，裁得完备，缝浆起来。婆子看了，口里不住喝彩道：“好手段，老身也活了60-70岁，眼里真个不曾见这般好针指。”那妇人缝到日中，王婆安排些酒食请她，又下了一柱面与那妇人吃，再缝一些，将次晚来，便收拾了生活，自归家去。恰好武大挑大儿进门，妇人拽门下了帘子。武大入屋里，看见老婆面色微红，问道：“你哪里来？”妇人应道：“便是见毕干娘央我做送终衣服，日中安排些酒食点心请我吃。”武大道：“你也不要吃他的才是，我们也有殃及他处，他便央你做的衣裳，你便自归来吃些点心，不值得什么，便搅挠他。你明日再去做时，带些钱在身边，
也买些酒食与他回礼。常言道，远亲不如近邻，休要失了人情。他若不肯叫你还礼时，你便拿了生活来家做还与他，变了。正是阿母牢笼设计深，大郎鱼鲁不知音。带钱买酒愁奸诈，却把婆娘自送人。妇人听了武大言语，当晚无话。次日饭后，武大挑担儿出去了，王婆便学过来相请。妇人去到他家屋里，取出生活来一面缝来。王婆忙点茶来与他吃了茶，看看缝到日中，那妇人向袖中取出300文钱来，向王婆说道：“干娘，奴和你买盏酒吃。”王婆道：“哎呀，哪里有这个道理，老身殃及娘子在这里做生活，如何叫娘子倒出钱，婆子的酒食不倒吃伤了礼。”那妇人道：“却是拙夫吩咐奴来，若是干娘见外时，只是将了家去做还干娘便了。”那婆子听了道：“大郎直嫩的小事，既然娘子这般说时，老身且收下。”这婆子生怕打搅了事，自又添钱去买好酒好食来，殷勤相待。看官听说，但凡世上妇人有你十分精细，被小一儿纵十个九个凿了道。这婆子安排了90点心和那妇人吃了，再缝了一些，看看晚来千恩万谢归去了。话休续烦，第三日早饭后，王婆指张武大出去了，便走过后门守叫道：“娘子，老身大胆。”那妇人从楼上应道：“奴却带来也。”两个厮见了，来到王婆房里坐下，取过生活来缝。那婆子点茶来吃，自不必说。妇人看看缝到晌午前后。却说西门庆八不到此日，打选衣帽齐齐整整，身边带着3-5两银子，手里拿着洒金穿扇儿，摇摇摆摆进王子时接来。到王婆门首，便咳嗽道：“王干娘，连日如何不见？”那婆子瞧磕，便应道：“误的谁叫老娘？”西门庆道：“是我。”那婆子赶出来看了，笑道：“我只道是谁，原来是大官人。你来得正好，且请入屋里去看一看。”把西门庆袖子只一脱，脱进房里来，对那妇人道：“这个便是与老身衣料施主官人。”西门庆睁眼看着那妇人，云环叠翠，粉面生春，上穿白布衫儿，桃红裙子，蓝鼻甲，正在房里做衣服。见西门庆过来，便把头低了。这西门庆连忙向前屈身唱诺，那妇人随即放下生活，还了万福。王婆便道：“难得官人与老身断匹仇眷，放在家一年有余，不曾得做，亏杀林家这位娘子出手与老身做成全了。真个是不羁也似好针线，缝得又好又密，真个难得。大官人，你过来且看一看。”西门庆拿起衣服来看了，一面喝彩，口里道：“这位娘子传的这等好针纸，神仙一般的手段。”那妇人低头笑道：“官人休笑话。”西门庆故问王婆道：“干娘，不敢动问，这位娘子是谁家宅上的娘子？”王婆道：“你猜。”西门庆道：“小人如何猜得早？”王婆哈哈笑道：“大官人你请坐，我对你说了吧。”那西门庆与妇人对面坐下。那婆子道：“好叫大官人得知吧，你那日屋檐下走打得正好。”西门庆道：“就是那日在门首插杆打了我的，倒不知是谁家宅上娘子。”妇人分外把头低了一低，笑道：“
那日奴物冲撞，官人休怪。西门庆连忙应道：“小人不敢。”王婆道：“就是这位，却是奸婢五大娘子。”西门庆道：“原来如此，小人失沾了。”王婆因望妇人说道：“娘子，你认得这位官人吗？”妇人道：“不识的。”婆子道：“这位官人便是本县里一个财主，知县相公也和他来往，叫做西门大官人，家有万贯钱财，在县门前开生药铺，家中钱过北斗，米烂成仓，黄的是金，白的是银，圆的是珠，放光的是宝，也有犀牛头上角，大象口中牙。他家大娘子也是我说的媒，是吴千户家小姐，生得百灵百丽。因问大官人怎地不过贫家吃茶。”西门庆道：“便是家中连日小女有人家定了，不得闲来。”婆子道：“大姐有谁家定了，怎地不请老身去说媒？”西门庆道：“被东京800,000禁军杨提督亲家陈宅定了，他儿子陈静济才17岁，还上学堂，不是也请干娘说媒？他那边有了个文嫂来讨帖儿，俺这里又是常在家中走的卖翠花的薛嫂，同坐宝山，说此亲事。干娘若肯去，到明日下小茶，我使人来请你。”婆子哈哈笑道：“老身哄大官人耍子，俺这媒人们都是狗娘养下来的，他们说亲时又没我做成的熟饭儿，怎肯搭上老身一分。常言道，当行压当行，到明日取过了门时，老身胡乱3朝5日，拿上些人情去走走，讨得一张半张桌面，倒是正经，怎地好和人斗气。”两个一地一句说了一回，婆子只顾夸奖西门庆，口里假槽，那妇人便低了头缝针线。水性从来是女流，被夫常语外人偷，金莲心爱西门庆，淫荡春心不自由。西门庆见金莲有几分情意欢喜，恨不得就要成双。王婆便去点两盏茶来，第一盏西门庆，一盏与妇人，说道：“娘子相待官人吃些茶。”玄又看着西门庆，把手在脸上摸一摸，西门庆已知有5分光了。自古风流茶说和，90色没人。王婆便道：“大官人不来，老身也不敢去宅上相请。一者缘法壮遇，二者来得正好。常言道，一客不烦二主。大官人便是出钱的，这位娘子便是出力的，亏杀你这两位施主。不是老身路其相烦，难得这位娘子在这里，官人好与老身做个主人，拿出些银子买些90来，与娘子交交手，如何？”西门庆道：“小人也见不到这里有银子在此。”便向夹袋里取出来约有1两1块，递与王婆，交备办90。那妇人便道：“不消生受。”口里说着恰不动身。王婆接了银子，临出门便道：“有劳娘子相陪大官人坐一坐，我去就来。”那妇人道：“干娘免了吧。”却亦不动身。王婆便出门去了，丢下西门庆和那妇人在屋里。这西门庆一双眼不转睛，只看着那妇人。那婆娘也把眼来偷缩西门庆，又低着头做生活。不多时，王婆买了件成肥鹅烧鸭，熟肉鲜榨，细巧果子，归来尽把盘碟成了，摆在房里桌子上。看那妇人道：“娘子且收拾过生活，吃一杯酒。”那妇人道：“你自陪大官人吃，奴却不当。”那婆子道：“正是专与娘子交手，
如何却说这话，一面将盘转却摆在面前，三人坐下，把酒来斟。西门庆拿起酒盏来道：“干娘，相待娘子满饮几杯。”妇人谢道：“奴家量浅，吃不得。”王婆道：“老身得知娘子红饮，且请开怀吃两盏儿。”那妇人一面接酒在手，向二人各道了万福。西门庆拿起箸来说道：“干娘替我劝娘子歇菜。”那婆子捡好的必将过来与妇人吃。一连斟了三巡酒，那婆子便去烫酒来。西门庆道：“小人不敢动问，娘子青春多少？”妇人低头应道：“25岁。”西门庆道：“娘子倒与家下贱内同庚，也是庚辰属龙的。他是8月15日子时。”妇人又回应道：“将天比地，折杀奴家。”王婆便插口道：“好个精细的娘子，百灵百丽，又不枉做得一手好针线。珠子百家，双鹿象棋，拆牌倒字，皆通，一笔好写。”西门庆道：“却是哪里去讨？”王婆道：“不是老身说是非，大官人宅上有许多，哪里讨得一个四娘子的。”西门庆道：“便是这等，一言难尽。只是小人命薄，不曾招得一个好的在家里。”王婆道：“大官人先投娘子须也好。”西门庆道：“休说，我先妻若在时，却不嫩的家无主无道术，如今身边枉自有3-5-7口人吃饭，都不管事。”婆子曹道：“连我也忘了，没有大娘子得几年了。”西门庆道：“说不得，小人先妻陈氏虽是微末出身，却倒百灵百丽，是件都替的我。如今不幸他没了，已过3年来，今既娶这个贱类，又常有疾病，不管事，家里的勾当都7颠8倒。为何小人只是走了出来，在家里时便要怄气？”婆子道：“大官人，休怪我直言，你先投娘子，并如今娘子也没这大娘子这手针线，这一表人物。”西门庆道：“便是房下们也没这大娘子一般而风流。”那婆子笑道：“官人，你养的外宅东街上住的，如何不请老身去吃茶？”西门庆道：“便是唱慢曲儿的张惜春，我见他是陆奇人，不喜欢。”婆子又道：“官人，你和勾栏中李娇儿却长久。”西门庆道：“这个人见金已娶在家里，若得他会当家时，自册正了他。”王婆道：“与卓二姐却相交得好。”西门庆道：“卓丢别要说起，我也娶在家做了第3房，近来得了个细疾，却又没了。”婆子道：“耶户耶户，若有四大娘子这般重官仁义的来宅上说，不妨事吗？”西门庆道：“我的爹娘俱已没了，我自主张，谁敢说个不字？”王婆道：“我自说耍，急切便哪里有这般重官仁义的。”西门庆道：“做什么便没，只恨我夫妻缘分上薄，自不撞早里。”西门庆和婆子一地一句说了一回。王婆道：“正好吃酒，却又没了，官人休怪老身差拨，买一瓶酒来吃如何？”西门庆便向家袋内还有3-4两散银子都与王婆说道：“干娘，你拿了去，要吃时只顾取来，多的干娘便就收了。”那婆子谢了起身。唆那粉头时，3盅酒下肚，轰动春心，又自2个言来语去都有意了，只低了头不起身。正是演绎眉情足未休，姻缘相凑遇风流。王婆贪会无他计，一味花言巧舌头。《金瓶梅》第3回
定哀光，王婆受贿，设圈套，浪子私挑。优兔笑谈，感谢您的观赏。